入点火，然后这个风开最大，开最冷，这个 AC 一定要开。OK， 去外面慢慢开。竖的这头接管着 ，L 型接 L 的管着。第二步抬空，横的这头是抬空，抬2下。第3步接冷媒。左顶放冷媒，冷媒已经流出来了。第4步可以开始加了，2个压，我们加到2个半，流进去了。OK， 加完了。